没错，3天后便是我们冰雪神朝3年一度的沉鱼季，到时候你们就明白了。鹰王子并没有多说什么，众人也没有问，但徐阳隐隐觉得这里面应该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肯定夹杂着一些特殊的内容。落地便是一座无比精致的冰蓝色宫殿，院内栽满了各种品种的樱花树。刚一进门，大家都闻到了那种沁人心脾的花香味道。这里真的好美啊，不愧是王子居住的地方。五金花里面那个小妹又开始犯花痴了，这丫头出了名喜爱各种花木，看到这么多樱花树，顿时少女心爆棚，大家也是笑着摇头不阻止她。这里是我的私人府邸，大家不必拘束，想做什么都行，有任何要求尽管提，不必客气。鹰王子似乎一进入了自己的府邸当中，就像是变了一个人一样，那份忧郁和冰冷一扫而空，似乎很欢迎徐阳等人的到来。在外面的时候啊，指不定有多少人暗中盯着我，不能给任何人暴露丝毫的破绽，但在自己的府邸，没人能对我做什么，自然可以随意一点了。这3天里你们就是我的客人，如果想出去在城内逛一逛，只要同管家说一声，他会安排人手保护你们的安全。徐阳满意点头，多谢鹰王子殿下了。不瞒殿下，我们此番前来是为了寻找一个故人，我也打算在那沉鱼记入宫之前走动走动，希望能有所收获。鹰王子露出一抹浅笑，我已经安排人去做了，阁下想找的那个人不出意外的话，3天之内必有消息。哈，太好了。徐阳大喜，对着鹰王子抱了抱拳，日后殿下若是有什么我能帮得上忙的，尽管开口。鹰微笑点头，啊，宫里还有点事要忙，我先失陪一下，你们请便。这块手令你们拿着，如果在城里遇到任何解决不了的麻烦，拿出这块牌子应该会对你们有所帮助。说着，鹰王子掏出了自己的贴身手令，递到徐阳手中，这才带着自己的白衣亲卫腾空而起，朝着皇宫的方向离去。我们也出去转转吧。徐阳见大家憋得不行，也对着冰雪神城充满了好奇，便下达了原地解散的命令。龙坤二话不说，直接问管家打听了城内最有名的歌舞房快活去了。小团团和饕餮则跟着灵瑶一组压马路，林青书没什么事做，便跟着五朵金花姐妹们逛着首饰街，全当打发时间。至于小花这丫头，一路上她没什么事做，徐阳便传授给她一些修炼法门，让这丫头进入了修炼意图。原本徐阳想带她一起出去转转，谁知这丫头颇为勤奋，许是心中总想着要为徐阳做些什么，一有闲暇就盘坐修炼，徐阳也只能随她去了。出了府门，也只有无双公主照常跟在徐阳左右。有什么想说的吗？两人走在街中，看着周围往来的冰雪城民众们，似乎城邦里的氛围和大陆中没什么区别，熟悉的烟火气又回来了。从鹰王子身上的表现就能判断出这王室内的斗争有多激烈了，唯独一件事我没搞懂，王室那么多人为何会派三皇子出来接待，还有那所谓的沉鱼记也同样奇怪。无双所言也正是徐阳心中的疑惑，他其实并不想参与王室之间的权谋争夺，可为了寻找白莲雪，这三皇子的人情自己无论如何也是要搭出去的。不过他倒是没有太多的顾虑，既来之则安之，甭管遇到什么麻烦都会有解决的办法。不知不觉间，两人已是来到了城南街巷的一座石桥附近，那里堆满了人，都在不停地朝着石桥下张望，似乎格外的热闹。许阳和无双对视一眼，朝着那边凑了上去，定睛一看，这河水中央竟然倒映着一方圆月。奇怪的是，冰雪神城上空的天域终年都是只有绯红的天色，根本看不到日月交替的场景。据身边这些民众们说，这条河就是唯一能够看到月光的地方，有缘人来到这里能够在圆月之中看见自己心爱的人。徐阳只当这是个玩笑，并没有想要试探一番的意思，一旁无双公主倒觉得有趣。你不想来试试吗？既然走到了这里就是缘分，
全当是一场游戏又何妨？徐阳倒被乌霜说得一愣，只好走到这桥边，朝那月影中央一探头，释放出一道精神力。下一刻，整条河都兴起了波澜，月之倒影迅速开始抽搐起来，越发变得模糊。而在徐阳的视野当中，一道又一道模糊的面孔交替而过，他看不清每一张脸，但又都觉得这些面庞自己格外的熟悉。直到那波纹渐渐消失，最后一道出现在视野当中的轮廓却十分清晰，正是自己身边的无双的面孔。这许阳本能地让自己清醒几分，同时打断了这种思绪和念头，因为他知道自己不属于这个幻想世界，终究有一天是要离开的。而无双在徐阳看来也是自己唯一无法带走的人，不想与之产生过多深重的牵绊。像是惊梦一场，清醒后徐阳长舒一口气，再不多话，背负双手径自朝桥那边走了过去。我在下面等你。无双似笑非笑的看着那道背影渐渐离去，最后将美眸落在桥下的月影中心。没有想象中的波纹出现，唯有刚刚倒影在自己瞳孔中的徐阳的背影再一次浮现在了那月影中央。转眼便是三天的时间流走，让徐阳等人惊讶的是，这三天里鹰王子竟是一次都没有回来过，任凭徐阳团队在他府上随便折腾。直到第三天一早，王子殿外门口多了一对穿着华丽的宫廷护卫，明显就是来迎接徐阳等人入宫的。为首那名护卫亲自来到徐阳面前，恭敬地将手中文书交给了他。鹰王子特意派末将前来恭迎几位贵宾入宫，参加冰雪神朝三年一度的盛宴陈鱼祭。